欧巡抚做人只会给自己扛事，不会给第二个人扛。就秦少白的事，我把他也连累了，他得要先自保。更何况，他要是知道我走了，李家跟他就再也没有关系了，很可能就不帮李老爷，那李老爷就惨了。 可是，我要是留下来，也没用，恐怕也就是个飞蛾找死。飞蛾扑火。那你去救秦先生，只是为了舒云姐，李老板。 不知道，他知道，他不同意。我就说，要是李崇光的话，他肯定要救秦先生，他就没话说了。李老板知道，这样会闯下大祸。那你就别自责了。你去做这件事情，不是为了你自己，而且李老板也知道。再说。 如果你留下来有用的话，当然不能走。可是留下来又没有用，又何必留下来呢？你真的这么想？嗯。那我心里就舒服多了。啊。 吃饭吧。哦，开船了。 娘，我想跟您说个事儿。你说。娘，前两天我碰见九江来的一个朋友，他跟我说，他看见玉安了。他说，玉安现在的生意做得不错。行了，别提他了，他不是这家的人。 娘，他好歹是我的弟弟，他想家了。哼，想什么家呀？他想钱。哎，行了，别提他了，别提他了。哎，崇光在广州吗？ 冲光在制造局呀，昨天晚上他加了一夜的班，准备今天的会呢。那个，娘，一会儿没见，您看您想到哪儿去了？那个秦总兵的公子，秦少白啊。 您怎么想起他来？嗨，故人的孩子随便问问。怎么样啊？能活下去吗？娘，我听人说他跑了。跑了？嗯，只是听说，现在官府还封锁消息呢。跟崇光有关系吗？娘。 怎么能跟崇光有关系呢？他不是崇光的老师吗？那也是两回事。娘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总是胡思乱想的。不就是开个股东大会吗？哎，你怎么有功夫来陪我聊天啊？
制造局，制造局不就是摆摆样子的吗？多少活非得让他去办呢？去，把他给我叫回来。去，把他给我叫回来，现在就去，现在就去。哎，去啊！娘，我去。 算了，等开完会吧。先度过这个难关。去吧。哎，娘。这个小木盒子您想着收好了啊。现在不许看，等需要的时候您再看。这钥匙。 今天是个好日子呀！华南制造局第二次股东大会，总督大人和将军大人亲自拨冗出席，府台大人偶然为恙，刚才说也在路上了。诸位商绅朋友们，有的是股东，有的今天即将成为股东，我都看到了。 你们的怀里揣着大把的银票啊！好，大家其乐融融，欢聚一堂。回想两个多月前在东教场，铁大人下马伊始就要把李家父子当乱党嫌疑抓起来，真是恍如隔世啊！啊！<笑> 今天在座的各位商绅朋友们，大多都在。还记得我们李家父子的罪名吗？我是支持乱党办报，给乱党提供经费，圈子是乱党骨干，给孙文做过替身。你别说，当时真给我吓出了一身冷汗呢。多亏各位大人。 明察秋毫，不仅罪名没有了，傅太大人还把女儿下嫁给犬子，铁大人亲自证婚，李家因祸得福，因祸得福啊！不幸在婚礼现场发生了刺杀案件，李家父子又以乱党嫌疑的罪名进入了监狱。 犬子几次押赴刑场，险些正法呀！多亏诸位大人明察秋毫，我父子与刺杀事件无关，与乱党无关，不仅无罪释放了，
官府还与李家合办华南制造局，全子荣膺总办荣光啊！哎，你们要干什么？ 哎，老实点！李总办，铁大人找你开会。李总办呢？ 多亏了诸位大人，伤身朋友抬爱，纷纷入股，贤能之士出谋划策，这才有了现在的制造局。就在五天前，第一批枪支弹药已经下线，八百里加急已经送往京城，让皇上和摄政王过目。哎，铁大人，反响如何呀？褒奖有加，一会儿给大伙念一下圣谕。 怎么样？好！为什么我要从2个多月前说起呢？ 有人说，好事多磨，忠诚正果；也有人说，朝廷新政，重商局面已经形成，这我都信。也有人对此有所看法。乱党嫌疑这顶帽子很能控制人呐，让你朝西你就朝西，让你朝东，你就得朝东，啊？ 说点高兴的，乱党嫌犯秦少白前天已经被官府拿获了。报上说，是我协助官府以利诱之，巧妙擒贼。不过今天又有小道消息说，乱党秦少白从监狱里面跑了。怎么跑的？ 有人说，是李家人给放了。既然只是小道消息，在政府发布命令之前，向人闲话几句，啊，铁大人，不会说我造谣生事，以讹传讹吧？当然不会，李老板。言归正传，谢铁大人给面子，好。 我们还是说正事。今天，我向大家汇报一下华南制造局自筹备以来的收支情况。华南制造局股本共约为500万两，其中官家股本250万两，以方村和花地2块800亩的地皮做抵押。 商家股本250万两，其中原立生机械厂的厂房、机器折现120万两。诸位伤身现银130万两，筹备至今共投入现银127万两，亏损127万两。 这才一个月就花了127万两，预计6个月内需要投入现银240万两，所生产的枪支弹药全部由官家报销，收入计180万两，预计6个月后。
亏损可达187万两。哎呦，太多了！12个月内，当初就是这个仓位。 你是阿四啊？当然，我是阿四。制造局要开股东会议，我这身皮该脱掉了。这是什么？这是一大笔钱啊！刚才李老爷给我没要，肯定是他让老黄放进来的。阿四哥，这次。 你是不是有理由可以回去了？把钱还给李老爷。阿纯，你真好。那我走了。 我有重要的事，我一定要回广州啊！我跟您说，这东西很贵，不能随便用。这，我有钱。那，您不要，快点！您怎么这么着急呀？这，好，好，好，哎，你们听着，把小景放下来，给先生用。是。阿纯，我回去会见机行事，放心，不会有事的。啊？哎，阿四哥，我想跟你一起回去，可以吗？啊？ 阿四哥，自从我的眼睛能够看见以后，我就希望每时每刻都能够见到你。就算是见不到你，我也希望能够在离你最近的地方等你。你就让我跟你一起回去吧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连累你的。啊，求你。 这只是第一年，如果能实现这个数字，24个月之内，有望实现盈亏持平。哎，李老板，我能不能插一句啊？曾八爷，请讲。<笑>我不是什么曾八爷，在父母官面前，我不过是一个草民，一个小的不能再小的小股东了。 我不想听李老板在这说什么乱党的事儿，这跟我们没什么大关系吧？我想说点实际的问题。你说，这官商各出一半股本，我们商家出的可是真金白银呐，官家出的是远郊的那两块地，这大家都知道。接下来又要投钱了，我们照样投真金白银。 那官家出什么？文书。这是府台大人和将军大人签署的文书。白条是不是？哼，255万两白条啊！这是。就是。行，大人的白条也是钱呐。我想问李老板第二个问题。 这枪支弹药由官家包销，销售的收入是白银呐，还是欠条啊？这个，要请府台大人和将军大人回答。那可不行，你是广东商会的会长，我是奔着你来的。
这大伙也是奔着我跟着你来的，你要不把这个事儿说清楚的话，那接下来还要投钱，大家谁出啊？啊，谁出啊？是啊，是啊，是啊。曾老板，这个问题一会儿问欧大人。还有什么问题吗？啊，将军大人，小民还有一个问题，请李老板当面回答。 这一个多月，你花出了127万两白银，你要说说，这127万两白银是怎么花出去的？你必须说清楚，你说不清楚的话，那绝对不出钱。是啊，是啊，这一个月就花这么多，这么多呀？这可以啊，这一个月。诸位稍安勿躁，我一定跟大家解释清楚。 那我就抽出一天来向大家汇报一下。11月3日，均摊伙食费80两，均摊文件书报杂费11两，府台衙门下属的招待费是120两，聂司衙门活动费3000两。 总督衙门的铁大人，李老板眼花要念到什么时候啊？下面该干哪项啊？啊，该哪项了？这欧大人怎么还不到啊？哼！李老板。 你管账，你儿子凭什么花出去那么多钱？你儿子现在在哪儿？让他出来，把事说清楚。诸位，我李鱼堂是什么样的人，大家都清楚。制造局办成这样。 我有责任呢，也有苦衷啊。如果大家觉得还能继续办下去，那咱们就办；如果有谁觉得制造局亏了钱想退股，我也不能让大家吃亏。我会把钱如数退还给你们。退股。 话不要说的那么漂亮，你有什么苦衷啊？我看你这是推三阻四，赶紧把李总办叫出来，让他一项一项的把这个事儿说清楚，对不对？多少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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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
犬子不是不扛，有些事他不想做，有些钱他不想花。于是有人就说了，乱党秦少白是他放走的，官府要抓他，犬子逃命去了。你逃？信口雌黄，搬弄是非，这两件事能搅在一起吗？诸位知道我的苦衷了吧？为什么我要从两个月前说起？说你是商，你就是商；说你是贼，你就是贼。大胆！闭嘴！还不能说话，还不能走了，就让他撤。是。
来来来，坐下来，坐下来，坐下来。哎，李老板，官府从未说过李总办放走乱党什么的，从未说过要抓李总办。今天是股东大会，他理应在场，啊，好好为朝廷做事。向各位股东述职。那既然他不在，作为大股东的您，更有义务要把这股东大会开好，而不是开成什么股东大会。 诸位都听到铁大人说的了吧？李崇光从未放过乱党，官府要抓李崇光，那么我们李家父子就是被谣言所蛊惑了。对不住大家，继续开会。诸位，商绅朋友入股制造局，大多数是对李某信任。 微商难呐，尤其是和官府合办企业，你再碰上一个与民争利、以权谋私、违商设账的官府，你想降低成本，你想不拿白条，你想不赔钱，难呐！有事说事，别诋毁官府。账在这儿呢。 官府用得着我诋毁吗？诸位股东，诸位商绅，李某父子无能，把个制造局办成这样，又要继续入股的，请在那边登记。 又要退股的，请在这边登记。我李某人就是倾家荡产，也要把股本如数还给大家。全子已经逃命去了，李某，请求辞职。这不能辞职啊！这得给我一个交代，给我一个交代。 玉堂，别在这挟持民意，浑水摸鱼。账本的事情，武堂大人与本官自会查个清楚，还诸位股东一个公道。但有关截交乱党、营救匪逆之事，是否也该给大家来个交代呀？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我没什么可说的。 好，来人，是。凭什么抓人？抓人要有证据，你们不能乱抓人！凭什么抓人？凭什么抓人？爹，闹起来了！爹，该您出马了吧？不行，再等。 让开！齐小白的事，跟我爹。
跟爹没关系。崇光，主犯李崇光，给我拿下！我来开会，你们凭什么抓我？秦少白是不是你放走的？我什么时候放的秦少白？不是你放走。 还敢抵赖？赶紧跑什么？你抓我，我能不跑吗？我能不跑吗？他抓我，我待会儿跑来。这个傻小子回来干嘛？他回来救他爹的吧？替身要干什么呀？爹，你别走啊，别走，你不能走，爹。我管不了了，你老公死定了。爹，爹，诸位上山。诸位上山。朱堂大人。 今天的事情的确有些复杂，但请各位千万不要被谣言所惑，官府一定会尽快给出负责任的答复。在这里，本官有些话要单独和李老板谈一下。 人算不如天算，本官没料到你会破釜沉舟，本官就是拿下你制造局也难以为继，可你也没有料想到李崇光会自投罗网，坏了你的大计。莫夫子既是你案上的鱼肉，还有什么可谈？哎，当然有的谈。阿四若不回来，我拿你。 阿四若回来了，我拿他。你我都知道是阿四救的秦少白，你又何必把自己扯进去？我已经给你想好出路了，你只要对众商人收回刚才说的那些话，把制造局维系下去，那么父是父，子是子，我就绝不会为难你。 我们继续合办制造局。你亲生儿子是我所杀，但是立场不同，实属无奈。你是一个商人，且是务实能干的商人，不该跟他走同样的路。只要你答应合作，我亲自为李崇光超度追荐。我们以后精诚合作，为国出力，包括平时吃你的、喝你的。 现在撂下你不管的那些贪官，我们都可以一并排除。我明白了，我们父子两个还能活一个，也就是说只能活一个。对，两个只能活一个。他又不是你的亲生儿子，不过是个黄包车夫。 最后，你还是赚了。你若是不答应我，那就只好两个一起抓。人证物证都在，你再鼓动多少商人，救不了你自己。 诸位，今制造局股东大会，两广总督衙门与广州将军衙门联合发布重要通告。
关于秦少白被奸人劫走一案，经初步查明，是制造局总办李崇光，他有重大嫌疑，予以缉捕归案。啊！不同意！不同意！不同意！此案人证物证俱全，有事定当秉公办案，具体事宜会在适当的时候公布于众，本官保证，此案不管涉及多么高级别的官员，定当一查到底，绝不姑息。但是无辜亲属，即便是父子兄弟，也绝不会受丝毫牵连。第二桩就是关于制造局的经营问题。制造局总办自从涉案之后，本官与布堂大人都深感痛心，本官希望这是一个孤案，不要影响官府与众商绅的京城合作。李崇光之父李玉堂因情绪激动，在股东大会上发表了一些不服事实和不负责任的言论，本官理解，这是人之常情。李玉堂本人对此言论呢，也表示向大家道歉。李老板愿意大义灭亲，继续配合官府的公正调查，主动承担起制造局的下一步正常工作。本官非常理解李老板此刻的心情，现在再让他出来表态的确有点强人所难，所以明天上午继续召开制造局股东大会，还望各位股东继续参与。谢铁大人，我还是现在说吧。走。等一下，要让犬子听见。刚才铁大人跟我进行了坦诚的沟通，他说只要是我收回制造局经营不善的言论，认了犬子，放秦少白一事，他就不株连武。其实我理解铁大人此时的心情，他还是想让我为制造局出力。可如果非要说是李家放走了秦少白，那也是我干的，跟我儿子没关系。李堂，出尔反尔，你扛得过证据吗？证据？铁大人乃赐那我李家父子开刀，不是人证物证俱在呀、证据全凭你铁大人一张嘴呀、不就是贿赂牢头让秦少白炸死，然后趁埋尸劫走尸体？既然你想得出来，我就认了，这事儿是我干的，跟我儿子没关系。爹，是我干的，你不能认啊！铁大人还说，儿子跑了，他就拿老子；儿子回来了，他要拿儿子。只要我答应继续为制造局干事的话，他就给我这张护身符。诸位大人，请看。总督大人，请看。解救秦少白一案，李玉堂父子二人绝不相互株连。广州将军铁山，先生，你还有什么事干不出来？最可笑的是，
他说我赚了。他说我们不是亲父子，死一个假儿子，我就能保住我们李家的财产。他连我们父子都可以离间，他什么事干不出来？我们当然是亲父子了，因为我可以为我的儿子去死。